假设了哈，我们是先建一个清单哈，比如说第一个啊，所以清单的部分的话呢，我们可以从那个我们云端白板里面可以看到甲班。假设我的顺序是甲班到亥班，那我们可以怎么样呢？可以把这个 mail 啊，这个清单哈，你可以底下这边有个清单，甚至旁边有 email 信箱啊，你可以把这个范围按 shift 键把这个范围复制一下，Ctrl C 哈，那直接把它放到我们那个甲班这边好了。也许我以甲班当成是我们放那个我清单的地方哈，所以记得放甲班。甲班的哪一个位置呢？我放 I 栏好了哈，把它贴上。所以这边各位可以看到，在这边就会有那个清单部分。你再把它删掉，向上移，OK 哈。所以这里的话，你可以看到在这里就会有两个栏位，一个栏位是那个就是啊那个清单哈。那如果说我今天呢，希望怎么样？希望把这个高度，好，那如果我希望呢，我的顺序是按照这样，甲、乙、丙，OK，自动帮我搬。那如果要帮我搬的话，在如果以前的动作，你可能要什么手动去搬，移动这个动作。可是呢，在那个 Excel VBA 里面哈，你可以用什么呢？用那个序词物件，因为它这个本身就是一个工作表。如果你工作表要把它搬到前面的话呢，你可以用一个方法叫 move。那 move 你要告诉他说，哎，你要搬到哪一个的前面呢？那我要搬到第一个的话就序值括弧一的前面。的前面后面的话，你会有一个那个参数，就是说你是要 before 还是 after。所以这个地方因为我要在前面，所以记得 before 冒号等于第一个。OK，所以哈，如果说你在 VBA 的地方啊，假如你不会写的话，有个方法啦，你可以用什么？检视里面有个叫做即时运算视窗。如果我要把甲班呢直接搬到第一个的前面的话，我是建议呢，你干脆直接在这边写。那这个地方写的好处是怎么样？你可以先，你如果有些程式不会写，对不对？你可以预先在这边，比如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把那个甲班搬到第一个的话，那你可以哈，直接。像我的习惯这样，我就先在这边先 run 一下，哎，这边好，点什么呢？点 move。那我知道说哈，哎，我要把这个指的就是它搬到前面，move 后面的话呢，那你可以什么？哎，before，所以空一格 before，哦，冒号等于，这个冒号等于指的就是参数了，OK，哎，before 哪一个？第一个，所以序值。括弧一，OK，也就是说你那个序词的这个名称哈，你可以用就是什么用名称的方式，也可以用第几个。那如果说你不确定到底会不会成功的话，你可以在这边就按个 Enter 的话呢，它会自己帮你试试看，你看一下这个甲班会不会移到第一个。如果程式没打错的话，理论上按 Enter 的话，它会帮你执行这一行程式。OK，试一下，Enter 一下，有没有发现这个时候有没有？甲班是不是自动帮你搬到第一个了？哎，那以此类推，甲班、乙班，一直到最，那如果说我今天呢，第一个了哈，可以移动嘛？可是第二个你要知道什么？哎，第一个是搬甲班，那第二个的话应该是搬哪一个呢？搬乙班，再搬丙班、丁、戊，对不对哈？那搬到哪里呢？本来第一个嘛，那乙班就搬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所以呢，基本上我们可以怎么样？可以写一个啊，第一个插入一个程序，程序里面的话哈，你就可以写一个什么，先写单个，然后再什么，哎，这个 sub 名称叫移动工作表，从清单。那我的清单在哪里呢？我的清单在这里，I 栏。所以你可以怎么样呢？哎，这个地方哈，for i 等于第二个列。到第十四列，但是你可以自动去追踪嘛。目前我知道，哎，这边有十四列，然后做什么呢？我抓到上面的名称，乙班怎么抓？先放在 X 里面。那 X 它的这个名称哈，基本上因为我是放在 Sales 第 I 列的 I 栏，OK。那不过因为我是放在甲班的工作表里面，所以特别注意哈，这个可能要加一下，因为你如果没有加的话，它将来会抓不到底这个清单的位置是不是在甲班里面，OK。好，那再来的话呢，我就把刚刚的这一段程式有没有把它搬到底下来？序词，哎，名称的话呢，因为我从那个 X 里面可以取得，所以原来甲班可以用 X 来代替。
点 move 都一样。然后后面的话呢，冒号等于什么？后面这个哈，我们就把它改成什么？第几个嘛？改成 i 就可以了，有没有 ？OK。哎，不过云端上面好像写是一哈，是不是因为之前我看，这个改一下 i 好了，应该是 i 才对哈。因为如果你是一的话，那会刚好颠倒顺序。为什么？因为每个都移到第一个去，那甲班就变成刚好在最后面了。OK， 好，那这里的话，我们来试一下，应该可以看懂这意思了哈。For i 是先抓名称，放在 x， 先抓甲班移到第一个，乙班移到第二个，丙班移到第三，应该可以了解这个流程了哈。然后最后的话再切回到甲班，为什么？因为我们最后还是以甲班为主，所以切回到第一个。OK。看懂这个流程了，然后把这边试一下，给各位看一下。基本上如果你把这个回圈写完，我按 F8， 那第一个 X 先抓到什么了？抓到甲班，有没有？然后把甲班移到第几个？这里第二个，第二个的前面应该是第一个的，那这里面减一好了。 OK， 因为我们这边的话呢，这边是从 i 是从2开始，可是我希望它能够移到第一个的话，那你很简单嘛，把这个 i 减一就可以了，所以云端上面我这边程式再把它减一好了。 OK， 好，那我们来试一下哦。所以基本上你按 F8 了，你可以看一下细节，把甲班移到第一个看看 O 不 OK。 你会发现这个时候呢，甲班怎么样，移到第一个了。再来换谁呢？换乙班。所以再来 i 这个时候呢等于3嘛，所以抓到乙班，好，乙班的资料把它放 X， 然后把乙班怎么样搬到，因为 I 现在等于 3 减掉1刚好 2， 所以移到第二个。 OK， 好，你要不要乙班？ OK， 好，那再来下一个，再来就丙班了，反正就是以此类推。所以利用这样的方式，你会发现呢，它就按照我们那个清单上面的顺序自动帮我把它做一个所谓的工作表的排序，排完之后呢还要再切回到甲班，因为以甲班为主，所以切回去。 OK， 那各位可以看到，目前呢看到的结果就会按照什么这样的方式，有没有？底下就会刚好一模一样，应该懂那个逻辑吧。那个逻辑因为我自己用我比较习惯的方式写的啦，所以你如果能够理解的话，当然你很快可以写得出来。 OK， 这个地方不用死背的。然后再来的话呢，其实就有同学，这个地方为什么改成一？其实就有同学说，老师，那如果我要把它颠倒放，比如说我希望甲班放在最右边，亥班刚好放在最左边，刚好颠倒的话，其实后来我想，其实本来我想说是不是要把那个什么呢 ？For 这个2到14哈，要不要用反序的14到2 step 负一，其实也可以啦。可是后来发现还有更简单的方法，不用那么麻烦，只要把序值这边改成什么，改成一就好了。为什么呢？因为先把甲先放第一个的前面，再把乙放在第一个的前面，甲不是又被移到那个右边嘛，所以这个地方后来我把它改成一的话，其实你会发现如果你要相反的放的话，它第一个还是甲班，那甲班放哪里呢？放在第一个的前面，所以我把这边第一个的，有没有发现甲班放在第一个的前面？等一下，这个第一个的前面，下一个，对，没错，然后再来就乙班，刚刚是乙班的了，然后再来就是什么丙班的，把丙班再放在第一个的前面，有没有？这个时候呢，它等于一直叠过去嘛，它本来在第一个因为乙班叠到他前面去了，丙班又叠到他前面去了，所以再来丁班又叠到他前面去，所以如果全部跑完之后刚好就颠倒过来了。 OK， 有没有看到这个时候的话，本来是甲班到亥班，那如果你把这边改成一的话，不是 i 减一的话，那变成甲班到亥班，顺序刚好左右颠倒了。 OK， 应该可以理解这个道理吧。那这个是第二个，如果你要颠倒着放的话，那另外还有同学说，老师，那我很多书里面都是用阵列的方式，那所谓的阵列呢，其实就等同是把这个的表格怎么样放在记忆体里面。我们现在是把清单放在甲班的
埃兰这个地方。那如果说呢，你要用阵列的话，那阵列实际上在很多城市里面都一定会有。那这个阵列实际上就是把这个表格放记忆体里面，记忆体在哪里呢？在电脑里面。那电脑怎么看得到呢？基本上是看不到的。所以呢，基本上很多人处理阵列都会比较辛苦，因为阵列是放记忆体看不到的地方，那这个呢是看得到的地方。那两者有没有差别？其实我觉得啦，哪一种方式最好写，你用那种方式来写。如果你功力还不够的话，你就是先用比较简单的方式 来做。那如果说当然你要用阵列也 OK 啊，我这边有补充啦。其实呢，阵列在 VBA 里面要建立阵列，第一个阵列呢，这种资料形态比较特殊，它等于是一个变数里面可以放很多个资料，也就是说本来一个变数只能放一个资料，它可以帮你切割。比如说你要放13个，它就可以一直切割。那假设啦，我这边不过还有另外一个阵列呢，必须要宣告才能使用。那前面很多变数都不需要宣告就能使用，这点是阵列跟其他变数不一样的地方。所以呢，这边我宣告定就宣告一个叫 my sheets 的一个阵列啊，阵列的话小括弧，那小括弧意思说我已经建立一个阵列的一个变数，那我现在还没放东西，所以我也不知道要放几个东西，所以那怎么知道放几个东西呢？你可以在 my sheets 等于一个 array 就阵列嘛，放第一个，放第二个，一直把等于把那个清单里面的资料怎么样，全部放到这里面来。那这个时候 my sheets 呢，它在记忆体里面长得就很像这样的一个状态，只是它是放在记忆体看不到的地方。那如果未来呢，我要利用阵列来排序的话，其实也是这样，它的阵列的位置它是从0开始，那我们刚刚在那个工作表里面是从2开始，所以这跟0 1,2,3,4 一直13个的话，这边到12，所以如果你要抓第一个资料的话，那就是 my sheets 0，有没有？所以0到12，有没有？那如果你把它丢一个0进来 ，my sheets 0是谁呢？就甲班。所以这个时候呢，它会抓到 sheets 甲班移到 i 加一。哎，为什么加一？因为刚刚的 i 是从2开始，现在的 i 是从0开始。但是我要放在第一个的前面的话，那我就直接把 i 加一。那我们来试一下哦。基本上这个地方那有的时候你如果觉得，实在老师那个阵列里面东西我看不到，我觉得感觉会没有安全感呢。有没有办法让我看到里面到底长什么样子？有个方法，按右键选取它，按右键，这边有个新增监看室，好，按确定。那你会发现在 VBA 里面它会有一个眼镜打开，有没有？这个地方就让你看到阵列长什么样子。OK， 这个是当然是那个 VBA 里面的除错工具之一了。那这个地方当然我们现在 i 等于0，所以先把甲班抓到，所以 my sheets 里面0就是甲班，移到第一个，所以这边的话0加1就移到第一个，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时候怎么样，甲班就移到第一个了，再来乙班，所以以此类推了，所以这边再抓到 i 这个时候等于1，所以它的位置刚好1。 OK， 那往下，那其他以此类推。那这个是用阵列的方式写，因为之前刚好同学想说能不能用，是可以，没有问题。可是我是觉得第一种方式好像应该是比较简单，不用阵列。那写 VBA 的好处是反正呢 Excel 本身就可以暂时先存放资料了，你不要没事就一定要用阵列，那反而把程式弄得很复杂啦。 OK， 那这两种方法的话提供各位参考在云端上也有。第一个移动工作表，我们用清单啊。清单的话，记得你可能要自己先把这个清单复制贴到哪里呢？这个甲班的 I 栏这两栏。OK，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第一个的话利用那个 move 的方法，将我们的这个工作表的顺序按照清单做排列。那第二个的话呢，顺便补充就是说呢，如果你要用阵列的方式来排序也可以OK。 那其实因为 VBA 的好处是它 Excel 本身就可以帮你放很多的资料了，所以以前像如果说像我们写 Java 好了， Java 本身是没有 Excel 这个 Excel 可以让我
暂时来用的。所以呢，一般好像写 Java 或者写其他的 Python 啊，或者其他的语言啊，那怎么办？你没有地方可以放，那你只能放阵列里面再来排序了。哦，所以这个当然会有一些的差异点在啦，所以请各位注意一下。那怎么样写会比较好呢？哈，其实有的时候就是针对你觉得，我是觉得啊，你最能够理解的方式来撰写程式是最好的，最直觉的。所以以后啊，像我尽量像我自己写 VBA 程式，尽量是写的越直觉越好，因为我程式一看一目了然，那我要改也可以很快就知道改哪里啊。所以这部分的话，当然就是让你要养成那种什么程式撰写的那种很直觉式的写作方法哦。那这样怎么写你就觉得怎么对了哈。然后再配合就是说前面写过的东西，那你可以串一串之后，一个自动化流程就可以做出来了。所以这里。